小猫汤姆去钓鱼，二在船上。吉里米划着船，钻过池塘，雨下得很大。不不，汤姆说，我被淋湿了。吉里米穿上了雨衣，但是汤姆没有雨衣。这时，汤姆发现了一个水桶，他把水桶套在头上。汤姆笑了，现在我不会被淋湿了。突然，汤姆感觉到了黏糊糊的东西，一只蚯蚓滑到了汤姆的脸上，还有一只沿着他的胳膊吧。这些蚯蚓爬进了他的狗袋里，汤姆笑了。这些蚯蚓真好玩，吉里米不划船了。他皱起了眉头，汤姆，这些蚯蚓是用来钓鱼了。汤姆给了吉里米一些蚯蚓，吉里米把蚯蚓装在钩子上。吉里米和汤姆等了一会儿，雨停了，雨呢？汤姆问。杰里米笑了，下水里啊。汤姆叹了一口气，钓鱼真无聊，他想，我还得去给妈妈找花呢。咚咚，有东西撞到了船，汤姆吓得跳了一下。这是什么声音？他说。